亚洲最大时装展之一——香港时装界盛会2022香港华丽秀将在本月14日隆重举行。今年共汇聚了460个国际品牌，来自22个国家和地区的参展商。主办单位除了首次和时代广场合作举行时装展览，还有时装揭牌活动。两项大型的时装展览共有近2000个来自世界各地的参展商，汇聚顶尖的设计师和国际品牌。主办方香港贸发局副总裁周启良强调，今届特色是希望鼓励全港潮人一起参与，希望我们香港市民大家联手进一步巩固我们香港作为时尚之都、时装中心的地位。大家记住在这十几天里面穿得潮一点、穿得靓一点、穿得潮一点，令到自己又开心啲，人又开心啲。每届活动焦点香港华丽秀时装汇演，今次邀请来自英法中国大陆和香港的4位顶尖时装设计师展示其最新作品。因为有很多其他的外国的 designers， 大家可以接触下，可以交流下，咁可以大家比拼下，香港贸发局并首次和时代广场合作举行迷你时装展览，而网友更可首次透过 Google 及时观看香港华丽秀等的表演。新唐人记者林秀仪在香港报道。